哈喽大家好，我是小吴，我是峰哥。收看之前请得点赞、收藏、投币301。刚刚峰哥正好在网上看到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挑战，就是将一句歌词每个字分开来说，然后合成一整句歌词。嗯，然后我们刚刚已经试过了，真的超级难。但是对于我们这种天赋异禀，在音乐上有一些成就的人来说，其实蛮简单的，我觉得。那我们今天再来练一点，我们今天就一定要把这首歌练好。对，直到练好，直到练好。我们今天练的这首叫《美人鱼》，林俊杰的《美人鱼》。那我们就来简单的示范一下。对，二三四，春霜，中你为等一下，一二三四，春霜，中你为，二三四，春霜中，二三四，春霜中你为爱干，不是让你念歌词，是让你唱的，你是啊。是干嘛呢？没有没有，刚刚就是这种示范了一个错误的这种方式。然后是示范错误的，对，那示范个正确的，一二三四，春春春春，你，我们先把这个调定一下。传说中你为爱甘心被搁浅，你把这最完整的唱一句，就 C 调是吧？不管什么的，你把这句唱一下。传说中你为爱甘心被搁浅，我真想被搁浅。我可以为你陷入一片，怎么心却忘记了不变的誓言？我眼泪淌淌。二三四，传说中。说您跑了，跑掉了是吗？嗯，二三四，传说中你为爱甘心被搁浅，我也可以为你潜入爱里面，怎么忍心断绝忘记了不变的誓言？我也看了断了线，我觉得就差不多了。我觉得我们可以加上这个伴奏。不是，我们再快一版，刚刚就是慢版的，所以你觉得差不多。其实慢版的还不行，再不快版的再试一遍。二三四，转中你会甘心被搁浅，我也可以为你潜入爱里面，怎么忍心断绝忘记了不变的誓言？我也看了断了线。啊，好爽啊，好爽！我觉得差不多了，咱们可以加上这个伴奏。传说中你为爱甘心被搁浅，我也可以为你。哦，对不起，心里冒险。传说中你为爱甘心被搁浅，我也可以为你陷入爱里面，怎么忍心断绝忘记了不变的誓言？我眼泪。传说中你为爱甘心被搁浅，我也可以为你潜。严格要求吗？传说中你为爱甘心被搁浅，我也可以为你潜入爱里面，怎么忍心断绝忘记了？都是对的呀。为什么？是我唱的是对的，只是看到你那个认真的样子。最后一遍，我感觉认真有错了，感觉长了，感觉能成了。传说中你为爱甘心被搁浅，我也可以为你陷入爱里面，怎么忍心断绝忘记了不变的誓言？是吧？这首歌不太适应那个陆地上生活的我。传说中你为爱甘心被搁浅，我也可以为你潜入爱
里面怎么忍心断绝，忘记了不变誓言，我泪干了血啊，哎呦，快结束了！哎呀，真的是，说明这个歌词咱就不太顺口，应该改一下。传说你还甘心被感谢，我也可以为你解如海里面怎么忍心的绝，忘记了不变誓言，我也泪开。再狠一点，让我听到声音，让我听到声音，我让我听到声音，让我听到声音，快一点。最后我眼泪短了些，眼泪断了线，断了线，断了线。双手你会爱甘心被搁浅，我也可以为你潜入海里面，怎么忍心断绝，忘记了不变誓言，我也泪断了线。把牛背打在公屏，把牛不一打在公屏啊，就吃一堑长一智，把牛不一打在公屏，吃一堑长一智，咱们被打了这么多下就是长了智慧。拜拜哦，拜拜拜拜。